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天元围棋频道赛事直播。今天我们为大家带来的是第24届三星杯世界围棋大师赛决赛第二局的讲解。为我们做解说的嘉宾是吴新宇老师。吴老师您好。哎，陈楠好，广大观众朋友们好。那么今天我们觉得我可以说是带着一种既愉快啊又有点纠结的心情来看这个比赛啊。那么愉快呢，当然是我们这一届三星杯这个中国棋手发挥是非常的出色啊，也就是说首次包揽了这个四强，三星杯的四强啊，这个就是说怎么看呢，反正都是我们自己人拿冠军。那么纠结一点呢，就是不知道该给谁加油，是吧？自己人。对，这个如果说是中韩队看呢，可能虽然说更能吸引大家的这个关注度，但是呢看看我们自己棋手下棋呢，也是应该来说至少是心情是愉快的啊。对，但给谁加油呢，比较轻松的心态。对，给谁加油的话这个就不知道，这是韩国三星研究院是吧。我们看到的是比赛现场的画面。就是这个地方应该来说对唐伟新来说应该是一个福地吧，应该算是一个。对，所以也有这个报道说这个三星杯呢可以说是唐伟新的主场。嗯，因为他这个已经是第四次打入决赛，之前呢2013年夺冠，之后有两次获得亚军。这个也是非常了不起的一个成绩。在这个上面应该他是仅次于柯洁。对，柯洁三次夺冠。对，看到唐伟星1993年出生，看起来是很凶啊。这个唐伟星今年以来其实成绩说实话是可以说是不太理想，是吧？是因为他等级分已经滑落到了第26位，而他的对手小他5岁的杨鼎新目前已经高居中国等级分排行榜的第三。这个已经就是上升势都很明显，而且杨鼎新在年初还拿了这个 LG 杯的冠军啊，也是步入了世界冠军的行列。对，那么但是首局比赛是唐伟星先获胜了，1-0领先于杨鼎新。这盘棋呢唐伟星是执白棋啊。我来这样，我在看第一盘的时候还有些网上的棋友评论也很有意思。他说在这个比赛之前都有一种感觉，这个唐伟星都要属于要快退役了的感觉啊。就是说成绩说实话确实是没有拿的，今年确实没什么出彩的表现。对，没什么拿出，连联赛最重要的指标围甲联赛也是好像是7-8负，就常规赛里面也就是说还没有过半。嗯，是等级分下滑的也比较厉害。不过到了这个世界大赛也是越战越勇啊。对，尤其到三星杯的赛场上他就表现非常神勇。本身他是没有资格参加这个的，他正好是去年的这个三星杯的四强啊，得以这个就是说自动有这个资格参加下一届的比赛，不然的话可能连这个参加的资格按道理来说是都没有的，因为没有别的好的成绩。那么现在白棋这个二间高拆啊，这个是现在最流行的一个手脚的方式。今天杨鼎新选择了一个对角的布局哈。他这个是比较少见，确实是。因为我们当然我们就是最多的肯定现在是最流行的是二连星，是吧？对二连星。不过唐伟星他肯定是要避开你，他不会走二连星，或者是三像昨天一样。对，像昨天一样比较会走一些比较少见的。所以他这个现在选择的是二连星，对角星、对角开局。然后挂角摆一些手，然后黑棋呢就飞一下。黑棋是小飞一下。因为对于杨鼎新来说今天也是背水一战了。再输一局这个冠军就丢掉了。这个就是说应该来说呢两个人年纪相差5岁，是吧？5岁。但是呢应该还是从这个出道来说应该相差的半个倍。辈分可能还不到一点，应该不到一点。这就是因为杨鼎新还是成名还是非常的早啊，年少成名。这个是
这是今年以来呢有这个爆发的迹象啊、嗯这个、年初刚拿了冠军，对，这个又打入了这个决赛，如果是再拿冠军的话，等于一年两个冠军，这个风头就都要盖过这个我们的柯洁了，是吧、嗯、今年的成绩的话，而且他 LG 杯的冠军就是2-1战胜十月的时候，他就是先失一局然后逆转、嗯、对夺冠的，所以就跟这次不知道能否还能上演这样的逆转。不管说至少来说呢，就是说他有这个大赛的这个经验啊，有这个决赛的经验，经验对对、嗯，有这个决赛的经验，这个有这个经验和没有这个经验，这个肯定是相差很多的。嗯、那么现在黑棋飞啊。对，那么黑棋这步飞呢也是值得大家就是注意的啊、嗯、因为就是说现在一般呢，嗯，黑棋就是小飞挂的话呢，白棋像 AI 推荐的最多的呢就是两种，一种就是小尖、嗯、一种就是小飞啊，这个是两种，就是它意思呢就是要把这个头啊还是要抬起来啊，现在已经很少就是说见到这个啊，一尖低加啊很少，二尖高加呢也还就是哦有，但不是主流、嗯、就是总之而言呢，不管你走哪个黑棋呢，就是都会他飞这个、嗯、啊，你走这个呢他也会飞这个，而白棋呢然后就冲断，就要冲断，就是电脑里面他不认可啊，就是说他不认可这个爬的下法、哦、爬、嗯、啊，在这个爬的跳的下法呢，他认为呢就是说呢好像总是要亏一点点啊、嗯、对的。那么反过来就是说呢，嗯，对于这样的形状呢，就是他认为就是说黑棋只要我飞着两下啊，电视在我走着两下呢，好像呢就似乎呢觉得便宜了啊、嗯、当然这个只是AI 给出来的这个胜率的判断啊、嗯、但是要我们这个去理解呢，肯定是一时半会是理解不了的、啊、反正就是大家呢明白这一点就行，没事干呢，你实在搞不清呢，你就飞压两下呢，总是总不亏，总不亏的，对，咱们不敢说交给我们，对，咱们不敢说，就是说，就是便宜了，也不知道便宜在哪了。但是如果这边没有这个加鸡的子的时候，它也飞两下，对啊，白棋也只能爬，白棋就只能，那当然不能有接应，然后这个时候白棋有可能冲断，冲断、啊、冲断就是复杂了，嗯、就没有子力的话呢，当然只能爬，嗯、不能冲断。对，所以说呢，你拿就是大家拿黑棋的时候，或者说他要是不走，那我就飞压两下，总是不会亏吧，这个是至少来说，嗯，然后实战就是这样，嗯，然后黑棋选择的是大飞、哎嗯、哦，这个方向手、嗯、一个大飞手脚、嗯、对，这个选点就反正就是基本上是两种，一种是大飞，一种就是说小飞、嗯、啊、嗯嗯、但是小飞可能他觉得这个空间是不是太距离有点远， 嗯他选择的是大飞，嗯，然后白棋猜一个，这和这个很容易理解，是吧？防止这个黑棋两翼张开，如果这个被黑棋抢去的话，因为两翼张开的话，你要破人家的模样就比较困难，嗯，因为你破了一边，人家通过攻击啊，自然而然就把另外一边给围起来了，嗯，那这时候上面还有一个空角啊，他是担心就是落后手吗？还是觉得这个点最佳？嗯，肯定是这个肯定是落后手，这个挂角人家就直接就这个脱先了啊，因为现在挂角的话就是说人家不应这个概率呢是很大很高的，特别是韩国棋手，就是说你一挂角他对你一挂角他总是不应，他就是说应一个呢他就觉得是亏的，而且现在呢双飞燕也不是特别怕，对对，以前呢我们觉得就是说这个双飞燕这个是比较严厉的一个手段，嗯，但是呢现在电脑呢他认为双飞燕呢没什么了不起的啊，但具体的招法大家我们就不多说了，大家可以在很多棋谱里都看得到，对，那么现在白棋选择拆高位、那么黑棋还是要闭住啊，嗯，但如果是选低位的话，我估计黑棋可能就会脱先，可能也会走这个，也会走这个啊、嗯，走这个只是呢，这个好坏就难说了。只是呢，觉得高位呢，可能对这边，影响可能会稍微大一点点。嗯。那么，这个因为当时我还以为他是高位抢了先手，然后去抢那个空角，去挂角。这个当然呢，也他觉得交换一下呢，他或许觉得
便宜了啊，这个，因为这个还是很重要。如果就是说你比如说在这里守的话，这个被白棋挂过来了，这个一个是模样变小了，而且这个结构呢相对来说就稍微有一点点尴尬了啊。他肯定还就是说，如果是这样呢，那还不如小飞更结实一些。这个手呢，不守呢一点进去挺大，手呢守起来的话效率呢也不太高啊。所以要跟着硬一下，然后白棋挂角，其实黑棋还是脱先的，黑棋还是脱先。因为这个地方毕竟呢，说实话，由于有了这个跳，这一带的这个价值变小，发展潜力不大。比如说你不管，就是你飞一个的话，那它就这么拆回来啊。那么呢，这个地方的发展和这边的发展呢，完全是明显的是在这边的价值呢，更大一些。对，所以黑棋挂着，没有跟着在上面硬，但是这局就没有出现点三三，其实也有一点不适应，因为现在的棋受 AI 电脑的影响，好像这个点三三出现的特别频繁。这个可能或许原因现在因为这盘棋是一个对角型这个布局，是吧？因为我们平时就说是平行型这个布局，可能呢这个点三三或许就是说在对角型里面可能或许会相对少一点吧。那么这个肯定要加注来，然后黑棋跳一个，这个是普通的，白棋尖顶，这个都是普通的下法，然后黑棋现在选择呢是扳一下，扳一下以后脱先。在这个局部呢，本身最正常的就是电脑推荐的下法呢，就是说如果就是这边没有的话啊，它是点在这里最多，这是后续，对。那白棋呢，白棋这个应该还是要挡住吧，说这不挡住被冲过来了，然后呢它再扳，这个是最普通的。然后白棋挡住呢，黑棋就打吃，再虎过来啊，再虎过来，是这样一个次序。对，这个是在比较常见的一个下法。不过现在可能杨振兴他觉得呢，这个棋啊，就是说，虽然在局部可能黑棋是不错的一个下法，但是呢，他这个觉得还是子力呢有点过于贴近这个白棋的这个角。那么以后呢，他觉得被这样走一下的话啊，那么或者他就算这一带拆一个，这样的话呢，他觉得对这个子啊，对这边白棋呢没有起到这个威胁，没威胁到的话，就是说不容易呢对这个自己的模样有帮助。就是周边的这个配置子力不情况不一样，所以他这个在脚上的下法就发生变化，所以他现在选择了扳一下，扳了之后脱先，然后这个，这个他还是要夹击这个子，夹击这个子呢，他主要的目的啊，就是想呢，通过对这个子的攻击，然后顺势呢把这个经营自己的模样。把自己模样或者变大或者是变实，是吧？这样呢就是说应该从大局方面呢肯定是不错的。然后现在暂时选择了一个妥协，但是其实我就个人觉得就是还是很有心情，就是说呢反击，那么反击的话呢，我就抢先，就比如说出来，我先不管这里，我呢先对你这几个字啊，发动进攻。因为这个地方你如果只是拖过去呢，就是说还好吧，这个都对我没什么大影响。那我就那这边还轮白棋下，那我这个就太苦了，这个发动进攻。如果你再跟着走呢，那我就一步一步来啊。这个就是说，等于是先下手为强，感觉这个也慢慢搁进去了。对对对，这个就是说，我觉得还是很有心情啊，进行这个反击。这个地方不走，反正也没什么了不起的手段吧，黑棋。
而这个跟着印的话呢，应该来说呢是这个黑棋防止了这个脱果，黑棋还是就是说可以满意的啊，然后再靠，哎，这个是一个常用手段，反正这个角呢已经是准备给你了，对，把你撞得多厚实我也不管了，主要是说我就不怕再撞两下，对，就是在外面获取一些便宜，把黑棋呢把自己变厚啊。这个地方大家一定要注意，就是这厚薄啊是很关键的，就是不要着急去进攻这两个子啊，比如说好像比如说我说重头啊这一类，好像看上去是气势汹汹，但是实际上呢自由于自身啊都很薄，很难对白棋啊有多大的影响。那么只要是我把自己这里的棋啊，打个比方，这里的棋变厚了，厚了以后呢，这两个子啊它就自然而然是吧，它就是孤棋，就孤棋，而且呢它这个棋它补也且补不好是吧对，就是说它不是一手棋能做活的，所以先借一借白棋的力，然后把自己整好，靠白棋搬，黑棋搬，白棋就是退，反正这里呢白棋还是下的比较坚实啊，谭伟新包括上一盘来说，是谭伟新本身呢也是一个比较就是说喜欢实地的棋手啊，但他最大的特长呢是乱战是吧，对，是棱角啊，就是说尤其形势不利的时候，这个逆转的功力确实很强，那么这样的话呢，这个就是说白棋呢是比较稳健，当然呢这个时候说实话是不是也可以考虑干脆还是很想飞出来把它分断，我没有可能这样打吗，就是他反正你要是连扳呢，我就把它吃掉啊，吃掉，现在提这个字意义不大啊，你要是先叫吃呢，但是也有点损，先叫吃当然这个你这边呢是能够走好了是吧，但是呢本身呢还是这个白送一个子在里面，还是有点损，从里面往外打，对，因为毕竟这样走完以后呢，这三个子还是就是总是一个负担，还其实这时候我觉得也有心情反击，那么实战白棋是比较稳健，对，但这个肯定黑棋是满意的啊，连扳啊，送给你一个子吃呢，留下一个余味，现在厚了，这个打吃也没什么好保留的了，那么打吃完以后再飞啊，由于这个地方以后啊，这个打吃先手啊，这里面还有些这个味道，所以这两块算是都连通了，连起来，对，就连起来，连起来，自然的也就变厚了，变厚了以后呢。那么白棋就回到我们这个当初一样，这个棋呢就是说白棋这两个字呢就是自己的要跑孤棋了，跑孤棋，因为黑棋已经胜利会师了，对，那么我觉得这个结果呢应该是黑棋呢便宜了，便宜了，都是所以但我如果我推荐的话，我觉得就是在加的时候直接就开始反击，因为在搬的时候反击当然也可以考虑啊，总之是要反击，对，总之想反击吧，黑棋轻松的连在一起，现在等于就是白棋可能要出于一个单方面的逃孤的，对，我们大家也都知道，就是说老师也都说过啊，就是说如果你要逃跑的话呢，最好是拽着别人一起，拽着人家一起跑，一起跑呢就是说人家也没活呢，人家也不厚呢，你就有很多很多的借用，那么人家一厚了，你一个人逃跑呢，这个就很属于是比较被动的状态，但是他还是要逃，逃啊，对，那么黑棋接下来就是怎么攻击，黑棋选择了一个先压两下，为这个对，遥远的做准备，这个反正是一般来说啊，在开局阶段就是四路压和三路退啊，或者就是我们所说的四路和三路的交换呢，一般来说呢还是四路呢要稍稍便宜一点点，因为棋盘由于中央都很空旷是吧，那么这多了这些子以后呢，对中央的影响力呢还是比较大，而你三路多了这些子呢，
一个目数呢所得有限，对，是吧？有限。第二个呢，就是说呢，对外面呢也没什么大影响。所以一般情况下呢，如果你是压四路，人家退三路，那么呢，你还是可以尽快呢，可以把它交换掉，都问题不大啊，问题不大。而三线的位置比较低，对，三线位置比较低。而当然你压呢，你要注意啊，一定要压到它不敢搬的时候。如果他敢搬的话呢，那你这个压就有可能亏了。打个比方啊，如果说压他现在敢搬，那你再走的话，这就不是压三路了，变成人家抬高了一路，对，就变成你再走就可能变成压四路了啊，压四路呢可能就会亏了啊。但是现在压呢，白棋呢还是他敢搬吗？他现在没有选择搬。如果现在搬的话呢，那么他是担心什么呢？黑棋会冲断，冲断，对。断里面，这样呢，由于这里有个断，现在白棋大概不敢那个拐吃了，那只能如果在外面，如果拐吃的话呢，他就吃了断。这你就算你打他就立，再吃那他就夹出来，是吧？你不能这块棋还没好，大概这里定型是这样，你长了它也拐打，或者你走这个呢，它也就是，你就是说你白棋你不能这块棋，在还没有这个安定的情况下，上面又跑出一块这个孤棋来，太累了。这个白棋呢就肯定是太累了啊，一块棋自孤还好，就是两块棋的话，这个肯定就忙不过来，忙不过来。所以这个时候他应该是不会去搬。他如果就是我断的时候啊，这个时候你当然你可以接这个，防止断这边。当然这个被人家先手顶一下，这个目数啊亏损太大。所以这搬是有可能得不偿失的。对，所以他还是干脆就选择了退。那么现在这个白棋就干脆就是把这个。虽然看上去实地捞的不多啊，包括这个角和这个，但那毕竟呢它也是空。那么黑棋呢就是说在这边这右边黑棋是没什么东西啊，我们说是呢，那么黑棋所有的这个就是发展呢全部是在这个左边啊，把这个磨练，然后对白棋这个进行攻击，看能攻成什么样子。那么下一手棋啊，可以说是这个非常的这个应该说是现代棋手就是说受到这个 AI 的这个影响啊，就是说这个风格呢也在变化。这变化就是说从我们所说，首先从这个棋风谈起吧。杨鼎新应该是属于这个是非常厚实啊，后种就是说属于下棋非常稳健的一个棋手啊，主要他是靠这个后半盘啊，就是说他自己，我看过一篇他拿了冠军的这个以后的这个采访啊，他就是他以前就是下棋嘛，就前面下厚实一点，然后就是说还不是那种先捞后洗的风格。对，不是，他就是下厚实一点，后面反正把棋先僵持住，然后到了后半盘再发力啊。他的后半盘呢，应该来说是比较强的啊，比较强的。反正以前呢下呢也就觉得可以了，但是呢，那时候他虽然成名甚早，但是呢也没有特别出色的成绩啊。但是他说他后来呢，就是说呢，受到这个 AI， 就是受电脑以后的，就发现他通过 AI 学习嘛，把自己的一些棋受到了一些启发，对，一些棋拿出来看看，他觉得有时候他很厚的地方下起来，他就说实际上一看呢已经是落后很多了啊，只不过当时呢就是说没有不知道，对，自己不知道也没有电脑，觉得这棋还能下，或者就是说由于对手水平不行，很多棋啊都被他逆转了啊，只是他说，所以说是慢慢的好，经过这个学习以后发现这样的，他觉得不，有时候可能也需要改变，不能老像这个以前这个一样，就是慢悠悠的指着后半盘再来啊。那么下一步可以说是很体现的，如果说啊，就像我们好像包括我们这
也可以也可以自己说一声算老棋手吧，这个是老我们这一代的感觉，特别是我们就是说因为从小学的是日本的围棋嘛，嗯，就是哎要讲究一个以德服人是吧，所以说下的棋都讲道理，现在很多棋都不太讲道理，就是如果我的感觉就是第一感就是哎我在这里嗯这个威胁你一下啊，嗯，又扩张自己，啊，对，顺便扩张自己，对，你呢就老老实实给我补，我呢就跟着围，哎，这个一边围一边攻，挺开心的，对，对，挺开心的啊，对，这样啊，你这个地方哎总是一个拆二啊，是吧，嗯？这个你这个总是有点薄啊，那么呢这样的话呢，就是说觉得很的是完全是一副这个以德服人的状态，但是呢。就是正常下法，对，正常下法很容易想到的，但是现在的棋手呢，他们就是说呢，你人家你可以这样，但人家肯定不会啊，或许就不会这么老老实实，嗯，当然白棋走哪呢我们也虽然说也不知道，但是呢但是很难让你如愿的，对，嗯，他肯定呢觉得呢要更积极一点，嗯，这个呢可以说是典型的这个，当然你其实走这个我觉得也不能说是坏棋啊，这个第一感应该是还是一部常规的下法很不错的，嗯，但是呢实战这一靠啊，这个一路之差啊，至少来说可以算作一代人的这个或者说是两代人的这个，反正我肯定比他也至少要是吧，长一辈吧，就是说这个很有观赏性的一手棋，这个就是说一个不但是观赏性，就是他这个是现代棋手啊，特别是受到这个 AI 的影响以后，就是棋手的这个对围棋的这个理解啊，什么东西都不一样，他们都现在都是下的是非常的这个紧凑啊，不像我们这个是显得有点这个松缓，他们就是说呢，就是非常紧凑。就现代棋的这种潮流趋势都是这样的。那么白棋呢肯定是要不能就简单的硬是吧，嗯，那么简单硬这再一般你再跟着一般人家再一退那这个太大了，对，这就跟刚才那个效果就往前扩张了两路，对，这个就是说白棋肯定是没法这个，嗯，不能接受，那么白棋肯定呢要反击，白棋搬，嗯，那么黑棋再搬啊，搬，嗯，这个下的确实是非常的紧凑啊，好坏另提啊，好坏另提呢，就是说呢，这个对白棋的压力呢，明显的是大很多。嗯，这个时候当然首先是不能退，是吧？退被人家一缠呢，这个就白棋这个叫做挺头太舒服了。嗯，连扳这边也不好啊，连扳这边的话呢，由于它这个交换一下呢，这里联络就没问题了，它还是打了粘。嗯，是吧？被摁回去了，对，所以那这个一被摁回去，你这一排有可能就亏了，嗯，没法发挥。嗯，然后现在一起搬这个，白打这个，白棋打这个，嗯，真是。打完了以后，下一手棋呢，稍微让我有点这个吃惊啊，嗯，就是以我们的感觉，首先就其实白棋呢，就是说。第一杆就虎一个啊，冷冷静静的虎一个，这个棋形呢也不差啊。你要是打这个呢，我就顺手一退，是吧？就这个子气给你不重要。这个虎本身也是局部来说也是一个很好的形状。嗯。而且虎完以后呢，我一下子也没看到，说实话啊，黑棋有好的后续手段。就这边你这个怎么围啊？你走这个，那我这个正好。一飞或者一贴都行，嗯，正好进去，对，那你飞这个呢，那我就正好就是这一飞，嗯，这个黑棋说实话是很难围啊，也看不出怎么围，接下来走在哪啊，这个你不围对他怎么进行攻击啊，就这个形状还是挺有弹性的，白棋对，嗯，这个你要想杀他是不可能的，这就是，嗯，太遥远了，对，但是怎么攻啊，你不能把人家真的是把人家往自己空里赶啊，嗯，这样风险太大，嗯，风险太大，这个我觉得如果总是这样的话，我觉得白棋完全是
可以满意啊，可以满意。如果可以满意的话，虽然说这手棋很积极，但是我可能还得给他打个对，还最终还是要看他的效果。对，给打个问号，得给他这个到底好还是不好？嗯。那么下一步呢，可能完全是显示这个唐维新的这个风格啊，下棋是非常的这个，他下棋肯定是非常的撑啊，比较撑。对，比较拼的那种。比较拼。这个飞这个断点就看不到感觉。飞一个呢实在是有点这个过于一厢情愿了吧。我觉得他飞的目的呢就是说希望你跟着下。你打那么我再就算尝一下，就算尝一次，稍微损一点。对。那我呢等于就是他想把这个断点啊比较高效率的给他补上。就直接或者说省略掉了。嗯。因为你现在在断呢，我就直接把你有了这两个子，我就直接把你吃掉了，贴过来，打了一贴，嗯，打了一贴以后，这个，这样等于我就没这个断点，没这个断点，他可能想我走两下，我直接就走到这里去了，这样白棋的脚步就更快了，对，更快了啊，就是虽然损了一点点，但是呢，等于就是说。有种省了一手棋的感觉啊，这里稍微亏了一点，省，而且这个脚呢你也没完全围住，以后有点啊有拖啊，整整的种种的怪味道。当然这个肯定只是就想法太美好了，对对，只是个人的这个一厢情愿，肯定的黑棋呢这个应该来说换做谁都会闭着眼睛啊先断上去，对，反击，这肯定要反击。那么这个交换以后，我觉得一下子啊，这个白棋就有种有点陷入这个苦战啊，或者说这盘棋陷入苦战就是从这里开始的。你现在等于就是说呢，这个局面的焦点是显然是在黑棋的这个模样，是吧？黑棋这个地方能围多少，决定这盘棋的这个胜负。而这里呢肯定是暂时是无关紧要的，那么断了以后呢，白棋又没法继续吃，如果说你现在去吃，那么黑棋就是不管是藏在这啊，或者说是打一下藏在这啊，不打也行吧，就这样，然后这边就感觉特别大，这边一下子很就这两个交换跟这两个明显是黑棋这边更广阔，而且这个吃的很有限，这个目数是吧，因为这打吃还有先手飞也行，哪怕以后这里走一走，这个吃掉这颗子只是说是做活了啊。那么等于说当黑棋断的时候，白棋是没有时间去在这里吃掉这颗子做活的，那么必须呢还在这边呢跟着硬，对，那么所以这个就遭到脱先，别人根本就不理你，这个那现在这个明显就是说慢了一拍，对，是吧，慢了一拍，而由于他没爬这一下，现在白棋这个打呢又不成立，你现在再打呢，因为等于和刚才相比这里少了个子，是吧，黑棋一打吃一扳啊，或者先打一下再一扳，这个你就没法断了，对，吃不掉黑棋，那么只能呢再去另找头绪，然后靠，靠在这儿，对，这个怎么复杂怎么来，虽然呢反正是说哎，看起来也像很不错的一个手筋吧，但是不管怎么说呢，还是白棋还是处于一个相对被动的这个局面，是吧，那么黑棋选择是扳，其实黑棋这里下法非常非常多啊，就是他比如说是这个长，也可以，这个大概白棋会搬这个啊，这里选择还是很多，黑棋断呢白棋就打两下，这个也是变化也是有的啊，但是白棋当然也是可以战，黑棋是主动的，这个地方看看怎么会分段法啊，哦，那他要处理这两块棋，如果中间被黑棋断掉了，黑棋肯定要把白棋断开啊，那怎么？那这样好像白棋还看起来挺苦的，是挺苦的，不知道怎么断，还是这个是这就不知道了。反正这白棋再怎么虎一个一类的啊，就做一个眼，做个眼，
当然这个黑棋白棋肯定比较苦，不过黑棋也不是说高枕无忧啊，必须得攻出点名堂来，要白棋都活了的话，这个空也不够，空也会成问题。这是意思啊。然后呢这里头绪很多啊，当然呢比如说推这个也是可以考虑啊等等。那实际上这个搬呢当然也是可以的，等于呢他搬完一下以后再打这个，他想选择简明一点，这时候呢当然是不能退了。这时候如果你退了现在他可以打了，你本来是这样呢，如果没这两个交换，那你拔一个他拔一个呢，这个白棋当然是可以满意的，那先打到了跟你长交换了，对，等于这两个交换那就白棋就无法忍受了，有这两个交换的话，所以呢白棋现在呢他就肯定不会硬啊。那么他的选择是拖，这个真的是怎么乱怎么下，但是这个可能还是稍稍，我个人觉得还是有点问题，还是就是说白棋还是要把重点放在这个上面，放在这个上面，就是说可能现在还是采取这个熟一点，现在直接连扳的不知道行不行，就算像刚才这样熟一点的话，还是要打了打的变化，就算熟一点就打，就是白棋还是我觉得还是要把重心啊就放在这边，现在他这个子的位置啊不见得比这个子的位置好，就这样走一个，你大概也就是你这里总要分段，我不分段还是提一个啊，人类就提一个看上去后一点，但如果提一个我就算往这里走，还是做一个眼，那这里以后由于有这个尖的味道啊，这样的白棋我觉得也还是可以，就是说一战吧，也一战，毕竟白棋这目数还是就是说不错的，如果把这两块棋都处理好，黑棋这里没什么空的话，还是就是说白棋还是可行的吧，我觉得。但实际上呢它当这里变化很多啊，我们不可能全部给大家摆出来，那么它实际上呢是拖啊，还是呢就是说呢注重于这个底下的这个死活或者说是目数啊，目数。但是这个时候白棋就黑棋就变得比较清楚了，先打一下粘上，这里呢就是杨鼎新呢还是看得比较清楚啊，他还是把脚上的相对来说呢是看清，相对来说看清呢还是放在这边，对，还是放在这边，那么现在白棋也只有扳啊，这不能直接进去，直接进去他就算最臭的推一个或者这一尖直接就把这里全吞了，这个肯定也，当然他可能靠一个呢更好一些，所以说他只有做这个，那么黑棋扳，白棋打一下就硬，这时候呢白棋还是只有长，现在进去呢因为你没有好的手段比如说你很想压一个呢他就算退一个你比如说你这样好像可以飞进去，但是呢这个地方主要被人家一拔，这个这黑棋特别厚，这块棋整块棋这个眼位就很成问题了，这里还有很长的桎梏的路要走，补关键没棋补了，这个子都不好吃，你也不能吃在这，吃在这的时候这先手断打，这个就是你要补在这一带，但这个一飞跑了，而且这里反正太薄了太薄了，所以还是得把这个退回来，那么你还是得退的话呢黑棋再把这个压住贴回，那么这一串应该来说明显又是这个黑棋便宜了，那这底下就是就处理好了活了是吧，只能说是活了，不能说处理好了，因为目数呢它黑棋还是守住这个这个脚上的是吧，将来这边是不是这个反正有点活动空间，有点活动空间，但是就是说呢白棋活呢倒是活的啊，活的，那么脚上的黑棋实际上目呢没有损，这个中间呢等于给封住了，
这个白棋也出不来，也出不来。那么这一块呢，几乎按正常来说都成了实地。那肯定还是要进来的，这好大的。不是这一串肯定很明显，白棋啊，从这个飞开始以后啊，这是被黑棋断了以后，这一代白棋可以说明显的是亏损啊，亏损很大。让我们也说棋，他职业棋手自己下棋，经常的口头禅就是这一代不知道自己在干嘛，在梦游啊，属于梦游的状态。白棋这个下的完全是有点这个梦游，这个应该来说，黑棋贴了这个以后啊，可以说黑棋获得了很大的优势。黑棋局面比较主动。那么现在虽然这里已经是这个样子了，但是没办法，必须进来。因为白棋可以仰仗的目数就是这个和这个，是吧？那么如果说和这个比起来啊，那这个都太渺小了，这个就都，我们开玩笑的话就是都不用数目了啊，我们可以拿巴掌量了啊，拿巴掌就都量出来了，明显就不够。这个所以呢，你就是这种浅削肯定是就不用说了，包括这样浅削，它就算啊，当然它肯定会正了，就算硬一个，这个肯定也是不够的。那么只有硬着头皮往里拼，再进去。这个肯定是白棋呢，是。所以白棋又是一直在治孤，先把这块处理一下，然后再进去打进去一块，很苦啊。但下这种很苦的棋，这个倒是唐维新的强项。他擅长治孤。这个是第一盘棋，可能如果大家看了的话，也会有点这个印象啊。治孤同时还反咬你一口，经常性的。那么黑棋立啊，这个肯定不能被他一般的话，这个眼位就出来了。然后是削得很深呐、直接就到这里来了。这就是全把你洗掉的意思。对，这个一方面呢是凶，第二方面呢也是一种无奈，没办法。要争胜的话，就一定要深深的打入进去。必须要这样。那么这时候就完全是一个心态的，大家就可以看出来了。这时候其实呢，当然就是黑棋闭着眼睛往里一震，也是没有。这里面是什么情况？也是没有任何问题啊。或许很多爱好者或者来说是，这先过瘾了这个。你还敢走到这？那我先震住再说啊。当然这个震呢也不能完全说过瘾，就是也是说实话，就算往这一摆，白棋怎么活？完全也是治孤很是需要水平的，对，也是不知道啊，也不知道这个是，就是说，我觉得就算正的话，肯定也不能说是坏棋吧，这个是。那么实战这手棋完全就是说显示一个对局者的这个心态啊，他就是已经是觉得这个形势不错了。不是不错，那是相当的不错，那肯定就是说相当不错。不是相当的不错的话，很满意了。他就是说不会守到这里去啊。这个其实，已经是黑棋觉得自己就是说有种就是，反正随便下下都赢了的感觉。已经挑的是最稳的了啊。那么白棋再跳。逃。那么黑棋这个为什么呢？他有这个把握呢，他就是因为还是瞄着这块棋啊，他觉得这块棋呢虽然杀不了你，但是以后呢还有很好的搜刮手段。他先叫吃一下，白棋提掉，然后再一提啊。这个从这招法就看出黑棋已经是稳的不能再稳了啊。对，慢慢下的感觉。就是说，这回是真的是以德服人了。反正就是说，你就补一补吧，我也补一补，你也补一补，我就够了。那么现在白棋这两个子看不真是风雨飘摇。这个太危险了。白棋靠这个。白棋靠啊，这个是继续努力啊。因为这个是他就是，哎呀，这个人家这么晃，你不能赶紧逃跑。逃跑挺高兴的，我跑了，哎呀。但是呢，这个受形势所迫，受形势所迫呢，他还是必须啊，得就是说深入这些地方，就是真的是唐伟新的这个强项。他就是说，每个棋啊都绷得很紧，绝不松懈啊，就是说，而且是在敌人有时候经常就是说，
优势啊或者麻痹松懈的时候呢，他这个就是说经常趁着这个时候啊给人家一些这个冲击啊，让人家由于有优势心理啊，就是说可能有局部大意了呀，他就迎来了一个逆转的机会。不是优势心理人，他就是患得患失，嗯，是吧？就像刚才这个形状一样，如果就是说不是黑棋觉得优势很大，就算军事的话，这是想都不用想，对，我就先给你这，我看你怎么活，先闷住再说，对，就是说，但是呢，这个就是说黑棋这个优势很大啊，然后走完我就老老实实的。就提掉啊！我也懒得攻击你，攻击你还看不清。嗯，我先把自己全走后啊。那么呢，白棋呢就继续啊，这个，吃到这呢，我们还是得说，就是唐伟新啊，他这个，就是说，因为他刚才你也说了啊，现在是等级分已经掉到中国第26位了啊，这个可能说整体的实力啊，是有些。肯定相对来说肯定比这个排名第3的杨鼎新，应该来说从实力上肯定是杨鼎新的现在状态上强一些，应该也是杨鼎新稍占上风，因为今年的战绩来看，对对对，那么当时唐伟新有个长处呢，他就是说呢，他越到这个关键的时候，越到大比赛，他就是说呢这个大心脏就是越能发挥啊，他在这个特别在8强8进4中，就是说战胜这个蒋定华啊，把中国这个第一的心头大患给干掉啊，这个就是说，包括他大家如果还有印象的话，他在16年的这个应世杯的决赛，也是逆转战胜了这个。朴廷桓，肯定让朴廷桓郁闷的，那得，可能得郁闷一辈子吧，他一辈子可能都没机会拿，拿这个应世杯的这个冠军，他也是在那棋中啊，就是说表现下棋下得非常的紧，非常的这个撑，但是呢，他就是最后呢总是绷得很紧，能够赢下来啊，就是两军相对啊，这个是勇者胜一样，所以说这个到了这个。世界大赛啊，这个比赛当中，或者是不大家呢，千万就是不要就小看我们这个唐宗主，要小心谨慎。就是唐宗主在这个越是大比赛的时候呢，他是越敢拼啊，这个是他的一个就是说风格一个特点，大家就是说不能掉以轻心，不能按照平时的优势的时候也不能放松，就是不能按照平时的这个胜负或者胜率啊去看待啊。对，如果说是第一轮的比赛呢，可以小瞧他一点，到了决赛的时候就是一定不能，越大的舞台越兴奋。好，现在再靠下来，那么接下来黑棋来什么，那么接下来黑棋的一串的招法呢，也就是啊说明黑棋刚才为什么会走得这么保守啊，这么稳健，因为黑棋呢接下来呢对白棋这一块的收刮可以说是非常的这个愉快啊，我们来看一下，就是他的后续手段，对，这是也就是说杨鼎新瞄好了的，看到了的打拔白棋子，这个必须得立，然后再一小先吃一个，稳健一下啊，吃一个的时候上面必须得走啊，还是得走棋啊，你不走棋的话，这个最简单的一般的一退，这个字就撂在里面了，再一退，这个白靠下来了，对，这个后得不能再后，那么你就得搬，搬完以后，然后呢黑棋退啊，这个都正常，白棋冲，这里呢基本上是一本道啊，看上去呢白棋是心情愉快的，是吧，能把黑棋滚包到这个二路去啊，但是呢问题是心情愉快完了以后呢还得补棋，一般来说呢这个是白棋便宜点，但是呢实际上呢白棋没有实质性的收获，就是愉快了几下，对，这边还是没有眼，欠的毛病太多，这个地方有断，而且这块棋你随时有靠断什么啊，那么
现在这个下一步也是非常非常拼了，夸张啊。它是补在了这里啊，补在这里、啊。一般来说呢，可能就是你这块棋怎么补啊？就是比如说在这一带补一个，顺便把这一带这个、嗯、这个连一连自己的断点，断点，或者说就老老实实的虎一个啊，以后这一拆呢还有点这个眼位。那我觉得这边也是需要补棋的。来不及了，这个有点顾不过来，顾不过来，这两边都是需要补，但是他这个补的已经是真实的是够夸张的啊，就补在这里。那这个断房住现在暂时是房住了，他你断了，他可以打了跳，啊、嗯，他从你这拐，他可以唬住了。啊，就是说这个还是有用的，嗯，但是这个呢，它更多的，但对自己眼位是没什么好处的，嗯，它更多更夸张的，它可能是还得瞄，还想瞄着你的这个冲断，对，还想就是说反击这个黑棋，这个补棋也是比较具有攻击性的一手，嗯，这个反正有点夸张啊，一般来说看起来是夸张，但是呢，它往往就是使用这些夸张的手段啊，把你逆转了赢了，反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翻看一下这个当年应试杯决赛第五局啊，谭伟新是怎么怎么逆转朴廷桓，也都是很夸张的啊。好，那么现在黑棋在小尖，这个一切就是黑棋呢、嗯、就是这个虽然我们刚才说了啊，杨振兴不是说新国 AI 有了这个很大的积极多了，但是呢实际上呢这个我们说江山易改，这个本性难移，还是呢以他是喜欢他的棋风还是这样，就是下着不知不觉他这个就是很厚实的，就是哎我就收刮你把自己走走后啊，也还是又回到了这个以德服人的老路上啊。现在这个尖是他看好的这个后续手段，对这个，所以这个是可以连回去。就算我靠下来的话，嗯、还是可以连。你靠它就加啊，这个是很简单，它就加过就行了。嗯。那么白棋尖呢，我就拖。嗯。对。这个白棋只能挤了啊，白棋不能再去冲了。你冲的话呢，嗯、也可能被人家再挤一下，这个眼位啊就有问题。甚至于来说，人家呢这个时候还有可能趁着你来不及的时候，有可能冲它这个气长了以后。这白棋被冲击就比较惨。这个被冲一下，就有可能快死了。快死了、嗯，有生命危险。他现在挤一个，那白棋赶快求活，粘上。黑棋粘上，啊，再冲，他就老老实实的硬住，哎，老老实实。做活。这个只能做活了。然后他就粘上啊，这一串当然黑棋是非常的愉快啊，这都是先手，对，逼迫白棋两个眼做活啊，自己还顺便捞点目数，上面呢还得马，他得打吃，黑棋就小尖，白棋顶一下，黑棋粘上。这是不是还得补啊？补肯定得补。好像不补还是不活。不补这个眼，因为这个眼是没有的。这不补的话，这一点你一粘呢，我就一吃。一只眼。就是了。所以得补起。所以得补这个，那么。但是这么补，哎，他顺手一粘。嗯。这个就是说，都是先手便宜。你要。还一下，那么我就吃。白棋粘上。白棋粘上，这棋呢就厚实的补一个。连回。他没有粘这个，当然是大家看得更清楚，是吧？那么逼迫你补，但是呢，他走这个补呢，还是就是说寻求这个更加效率高的这个补法。为什么效率高呢？以后这个地方，脚上呢，就是说有断的借用啊。当我们到一些往后看，对，往后看这个实战呢，就会体会到啊，有了这个断以后，真的就有可能出现这个打的先手。而这个地方呢，你双打是没有用的，啊，你冲他就硬住啊，你等于双打他就退，你踢他就挤住，这个是没有眼的。
然后还得补一个，然后那必须做活，还是死了，嗯，终于活了。对，然后黑棋现在是这个地方被搜刮的打吃，啊，这个都基本上也就是属于是活了，嗯，就是说不黑棋就是能多解谜就多解谜啊。一般来说，我们正常来说呢，这个打吃啊是哎，应该来说保留一下，保留对，嗯，算怎么说也是个劫财用。哎，但是呢，他那可能又操心了，万一这边发生变化以后，这个打吃变成后手了，嗯，是吧？那么变成后手了的话呢，他以后呢从这边收官过来，有可能产生点的手段等等来，嗯，所以避免更多的变化，所以反正。就是说优势的一方啊，他就是说总是就我也不保留对这么一个心情啊，优势的一方的心情，嗯，那么呢大家可以看一下啊，这是通过这一波冲击以后呢，白棋是非常的委屈的，嗯，标准的两个掩护棋，对是吧，两个掩护棋，那么黑棋可以说第一波收刮可以说是顺风顺水，嗯，这里呢通过打拔获得了一定的目数，嗯，这里爬回来看上去是虽然说委屈啊，没什么了不起的，虽然没什么了不起，但怎么说也至少看得见的就五目棋了，对，我搜刮了白棋，压缩了白棋的空间， 我虽然没什么了不起，但我还比你多两目呢对，那么中间呢而且这个顶啊张啊就都是先手，嗯，而且这里走的整体呢也是非常的厚，所以这块棋就更加单薄了，嗯，那么可以说第一波的这个冲击啊就是说黑棋是顺风顺水，那白棋我们看看现在看得见的目数啊还是这个两个，白棋的目数是没有任何的增长，那么黑棋呢这个目数上虽然也不多啊，但是差距呢也并不大，但问题是呢白棋还有这里呢还有一块这个明显的孤棋，那么黑还要付出代价，对，那么黑棋啊接下来肯定要对它进行冲击，嗯，那么黑棋怎么来冲击这块白棋啊，那么可以说呢也是这个会决定这盘棋的这个走向吧，嗯，好，那么呢黑棋怎么来冲击呢，我们还是请大家稍微有一个悬念，稍微休息一会儿啊，嗯，我们稍微休息一会儿呢再回来，好，一会儿见。天元围棋频道微信号围棋天元。好，欢迎回来，我们继续来欣赏这个杨点心和唐维静之间的决赛第二局的争夺。刚才我们讲到这个棋局的焦点又聚集到了中间，黑棋如何对白棋这块展开攻击。那么现在黑棋先选择的是跳这个，嗯，白棋呢？显然是要补断的，嗯。这个白棋当然不能简简单单的硬，是吧？嗯。简单的硬的话，黑棋就这个太容易了，他就哪怕就直接把他这三个子断了，嗯。这个目数呢就已经吃回来了，嗯。那么白棋剩下自己跑了，这个白棋肯定不肯，他先跳一下，嗯。跳一下呢，就是说。如果你现在吃，那我这步棋的效率就高多了啊，嗯。那我在这一带呢，就会多出一个先手来。对，你这个得说不定你这边还得自己连回去。对，得自己连回去的。嗯。甚至于来说他要是凶一点，还有可能直接冲断。嗯。所以黑棋压出来。对。那白棋呢？就再补回这个。嗯。就这一段好像实地也挺多的，嗯，比较你就是不是比较心疼这个，不能说特别大啊，嗯，不能特别，但是呢，这个被黑棋断吃了以后呢，就变得特别的解明，就是黑棋它就是实就棋有后空有多的状态了，就是说这个很难追啊。就是说你就说这个段有没有这个大啊，或者是有没有这个扳大，有没有这个跳大，嗯，这个还不好说，但是呢这样呢黑棋就看得太清楚了，所以白棋呢他必须把这个连回来，嗯，这点目数呢要撑住，对，然后黑棋冲上，嗯，黑棋冲断，断，嗯，
白棋只能印里面，注意多了这个子以后，黑棋就不是打了顶，对，黑棋就直接打了爬了、嗯、啊，这个就是只能走里面、嗯。他选择这个，反正是有多顽强就是多顽强，能撑点木就是撑点木的走法。那么黑棋就搬粘，搬了连搬，这那就是这个黑棋断了以后的好处。嗯。起胡子，黑棋呢再飞过来。嗯。那么白棋当然中间是需要补一手。嗯。但是即使补一手也没有看到活。对，没有完全活，这个很明显。这以后这黑棋这一点。嗯。那么黑棋就是说就粘上啊，黑棋。反正杨鼎新他还是就是说想选择这个更简明的这下法、嗯、也是一边收着空一边走、嗯、对，然后如果你一直不补我走后了让我来杀你，如果你要补呢那我收空我这空也不差 就,、嗯、就够了。那么白棋肯定是不可能再去补了、嗯、补的话就等于是安乐死、嗯、对，那么白棋继续抢空，嗯，拖，我拖断在脚里面。对，因为现在慢慢的这个拆三也在逐渐的变薄，是吧、嗯？因为这里是连不回去，那么呢这里中间黑棋有无数个先手，而且黑棋哪哪都很厚。对，所以白棋呢，他也要把这个处理一下。嗯，在做活的同时，最大限度的再抢点空，获取实地。嗯。然后断，对，这个应该来说是一个常用的手段。嗯嗯，见的最多的或许是大概是这个连扳，是吧？是最常见的。那么如果你粘上呢，我当然应该来说是可以满意的，或者说是虎一个。对，不过现在由于外围的原因的话，大概黑棋不会这么老实啊，对，黑棋有可能会吃下来。嗯，然后再虎一个，由于这个子现在还暂时不能冲，他就虎住啊，虎完了可能我还猜想到现在他可能都不会粘了，嗯，不粘了，他就直接翻打下来啊。由于这块棋主要是没有活，嗯，你要是这样，就是说这么去打这个呢，应该不太好，或者打这个，就是说你要是走的话呢，这个黑棋稍微。多了这些子以后可能就直接开始中间变得很危险。嗯，他哪怕就是说这里多个先手你做活，他再把这里一吃，把这块一吃出来，怎么也是这个是你光活一个脚还是不够的，不够。嗯，等这个断的时候呢，黑棋如果啊想这个像我们刚才这个变化一样想去纠缠它，其实也是不是不能考虑、啊、嗯，只是他觉得没这个没必要把局面搞得这么混乱。对，这采取最稳健的、嗯、黑棋就退。对，然后白棋当然就打吃嗯，打吃完了粘上啊，这个真的是唐伟新在这种地方真的是能撑一点就撑一点、嗯、这个最普通的呢是常用的是虎，是吧？这个形状来说，本身正确的下法是虎、嗯、啊。这个大家反正要学习的话是虎，不要学习这个粘。这个粘的本身是不是常规操作？对，不粘的是并不好的下法啊，并不好的。那么就是，正常应该是虎，它拐呢你就扳一下啊，是吧？这样的是一个普通的变化，吃回来，吃回来，嗯，这样的是一个普通的。那他现在为什么要粘呢？他因为他粘，你当然也是要拐，是吧？那么他现在呢，要先虎一下，就是说白棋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我还啊要先把这一下便宜走，就我先压到这一下。嗯，你要退，甚至于来说，我还有可能还要压到这一下。嗯，然后呢？我再去搬这个，是啊，你要是先搬掉，那这个就不可能不存在了，对、嗯，不可能走得走。他呢就是说这个是要求，但是如果是这样的话呢，
那又不行，这样的话人家肯定是闭着眼睛就给你拍上去了，先打上来，嗯，这个和这个区别就太大了，嗯，所以他呢就是这个意思，就是我也糊，等我把这上面便宜完了，最后才、再走下面都是我的。对，这个就是他说是下的是非常撑，但是这个本身呢，肯定是就是在正常的情况下不太好啊，这个大家不要去学习。嗯，是这个场合特殊的下法。嗯，现在黑棋打吃了一下，打了个将，这个应该是，然后打入啊，黑棋肯定还是要，就是说是打入的，因为黑棋全盘还比较厚，还是明显是很厚啊，很厚，这个白棋呢，这个是。确实是有这个弱点，对，毕竟你是个拆三，留有一个打入的手段。这个就是说，白棋就正常的话，如果是说正常的话，肯定是白棋应该是不在这里啊，不在这里是正常的下法。那么打入，白棋呢压一下，压一个黑棋吃回来，黑棋稳健的补了一个。其实这个棋，如果。就是说黑棋啊，不跟着下吗？不跟着下呢，也可以，因为黑棋这个地方啊，它可以就是说可以，这一带它这个有利的这个先手位的，暂时呢还不怕你这个太那个。嗯。它当然了，这个它是没有必要把那个搞得这么复杂，它就是比较稳健。稳健啊，然后白棋吃啊。嗯。就是白棋必须是把所有的目数。都给撑住啊！如果是稍微你一撑不住呢，黑棋它一控你够了，它就不存在什么去杀你，它就收刮你就够了啊！所以目数呢，白棋怎么着也得忍着把这个目数的优势呢，哪怕是一点点优势也得拽在手里啊！这个棋呢还才能够有拼的机会。对，然后黑棋冲，白棋搬，黑棋当然要冲断，不能就是说。白白的死掉啊，至少得找点这个借用。长。好，黑棋呢再长。嗯。白棋局部是扎丁，嗯，扎丁由于这里有这个断吃的这个度过的手段，嗯，黑棋这个必须得硬。那这样黑棋也会在这边多一些多一些子弟，会不会来最终是来动手？要动手来杀白棋。黑棋走一个，白棋刺一下，是吧？粘上，粘上，你连这个得拖过啊。嗯。那么黑棋呢？这时候呢，还是需要动手了，还动手，因为毕竟呢，在这里这一带白棋是全部给撑住了，嗯，是吧？所以黑棋现在收控是不够了吗？就单纯的收控呢，就是说呢，没有这个获胜的把握吧，至少来说，嗯，还是得。就是对这块白棋呢得拿出一些这个手段来啊，如果就是说一点手段都没有的话，等于这个地方大家看它这个白棋把你这两个子吃了以后，这里白棋的目数是全部撑住了，嗯，黑棋呢只是这个角本来就是黑棋的啊，黑棋躲得有限，而这个地方得呢也得不到什么太多东西，利益不够大，那么就是说必须呢拿出点招法来啊。这个也是可以反过来说，应该来说也是这个白棋啊，唐文新的这个特点也是说发挥得很淋漓尽致啊，就是说逼迫你啊要来这个杀棋，要来杀我、啊、这样他会有一些机会，他就是说因为最看不清的就是这个杀棋啊，就作为优势的一方来说，当然是我是不想这个就是说去复杂的去杀你大龙啊，因为一块棋要杀起来不是那么容易的，我总是想找点这个简明的方法，但是呢你始终就是不给我这个机会，对，没有这条路可以走，实际上对于我们爱好者来说是吧、那有的杀那是很过瘾的，对，很愉快的一件事情是吧，经常就是说和我们职业棋手比起来可能就是应该是相反的是吧，业余棋手更好杀，我觉得他就是说杀你一条大龙比赢一盘棋呢是要愉快的，更愉快的啊，杀你一条大龙那得记至少很长时间是吧，
而对于这个职业棋手以胜负为主的来说，他肯定是就是杀大龙相对来说风险也大一些。对，这个因为职业棋手他绝对不会拿去杀人家一条大龙来就是说吹嘘，可他可能赢人家半目呢，他肯定是心情最有可能是最愉快的，就是说，但是杀不杀大龙无所谓。那么现在黑棋呢，他也逼迫要想点办法。那么现在黑棋先断啊，适应手，这个也是我们前面说到这个黑棋当初贴这个对，贴这个的这个意图啊，这个断一个呢是想要这个打吗？对，就是想，因为如果你往回补嘛，那我打一下总是先手便宜。那要是不让打呢？就是如果不让打呢，就是那你只里头会不会出棋？你这个团一个，是吧？对，你只能团一个。那您断应该就是想要打吧？对对对。那目的的话，如果你缩在这，这个是缩不住。不高兴缩在这。不缩不住，他一长你还是解决不了这个问题。是走里面，这是打到了。那这样的话，那么如果你走这个呢？如愿了。这被他一长，这个还是解决不了，所以说他就或者就是更简单点打了直接粘上啊，这里面最后总是要，是不是已经出棋了都有可能啊，不出棋也得全得收棋子，是吧？你走这个他就走了，这攻棋还这么多，所以还不如被打到一下，是吧？所以呢他就只能呢不能反抗，不能反抗，只能呢打这个。他没有打这个，他跳在下。跳一下啊，这个跳比打好啊，因为打确实是凑齐，因为这个地方还给人家多了个班章，有可能白亏两目啊。他这个他等于说补在这呢，那这个地方你班章呢就没有了。但黑棋先打到一下呢，一个是目数有一点点收获，第二个呢这里变得更厚了。就是眼看就要动手了，那现在黑棋终于呢来动手了。现在黑棋点这个白棋只有打，然后再一点，这都是先手。如果我要能把这三个吃了，是不是还可以收一收？吃了肯定够了，吃了肯定够了，因为他从一开始他就不给你吃。但是我现在这边收获了一些，这是收获了一些，不知道能不能，可能还是不行，还是不行，所以这个还得要，对，这个必须得要。那么现在白棋冲，然后接下来黑棋这个步棋呢稍微有一点点小问题啊，这黑棋呢这时候可能呢就是说干脆可能这样杀好一点，他就直接冲在这。这个你必须占，然后还是一只眼白棋。然后呢，这个双，因为这个是必须要，啊。对，你不要不是不够了，不够了，还得粘回来。然后呢，再跳在这呢，可能呢，说呢是会好一些。这下面会不会有眼？下面暂时是没有眼的状态啊。如果你飞呢，它就靠。这边可以。不，这边你是可以冲断。这挡是不是先手？挡是后。后手。挡应该是后手，他这里打过一下啊，这个里面有这个，有这个借用。你就是说，就算你呢，这个就是就算你这个，我这边没眼啊，我们先不管这边，你就算是这样的话，他有个打的话，应该这个是能够度过这个难关啊。就算简单的这一跳。这一跳应该就要想杀的话，这个是个打劫，这个劫白棋实在是有点重啊。也算是有。那黑棋连一个的话，这地方有眼吗？如果没有眼的话，就连一个安全。不有肯定就是说是。如果连走两手有眼，当然黑棋你想讲安全的话，当然也可以安全，比如说就是我就算跳一个，那你跳一个我再走一个，这样连黑棋连走两手棋呢，也就是肯定也不输啊，等于说我白收了这个大官子，肯定也不会输。当然这刚才肯定他会选择刚才那样，你靠我挖了这个打劫，因为这个劫把这块棋带进去了。劫财明显应该说是黑棋，这个是黑棋后，黑棋后是有利的啊。这个等一会儿我们也可以看得到，就是关键这个地方，我们先看这里的区别。
就是如果这样走的话呢，可能比实战的会好一些，白棋的借用更少。而它刺在这个地方呢，等于就是什么呢，当黑这个地方白棋不会走了，嗯，那么白棋会贴，嗯，是吧，对，那么你还是要搬，就这个要搬。那么等于就是出现一个什么情况呢，等于本来是这个样子，我们刚才说的是吧，嗯，那么就多了一个什么东西呢，多了一个黑棋啊，这两手可以忽略不计，是吧，嗯，差不多反正也会是一样。那么等于黑棋就多了一个什么交换呢，一个虎啊和一个贴的交换，等于多了这两个交换，嗯，但这多了这两个交换呢，明显的是白棋这个字啊比黑棋这个字有用，因为它要从这边往这里冲，嗯，往这里钻，那么呢这两个呢黑棋好像就是交换的是亏的，嗯，所以还不如呢还不如变成这样啊，这样可能更好一些，嗯，那么实际上它兼这个白棋冲黑棋搬，但这些区别呢是很微细的啊，嗯，微细的，就是白棋整体还是很危险，很危险，但是嗯，富贵险中求啊，这个白棋现在我想就是唐伟金赌这个大龙的生死，反而我觉得他现在反而应该来说来劲了啊，进入他的这个活动开了，嗯，对，进入他的步调了啊，对，就怕你不杀，有时候一开玩笑就是说啊，这样呢黑棋也有点逼上，被逼上这个是，就是说他至少来说是他不愿意见到的这个局面，嗯，不愿意见到的局面，他本来一直就是不想杀的，但现在已经没有机会安安稳稳的收控，嗯，收控他不知道赢不赢了，就是说，嗯，那么现在白棋冲，对，黑棋拴掉，嗯，这个是黑棋的先手权利，粘上，啥也不给，嗯，那么现在是这个是呢，在跑，啊，这个其实呢，跑到活了，完全是非黑棋的所意图，嗯，因为这个跑的确实是自身的风险很大，有点，所以职业棋手杀大龙有时候是被动的，对，但是业余有时候我就喜欢杀，杀得过瘾的，对，对，嗯，这个说的很对，他这个就是说，确实是不到万不得已的情况下，不会去杀对方啊。这个这样的话呢，因为黑棋其实自身冒的风险也非常大，嗯，白棋这一冲进来以后，如果计算有误，白棋一活了的话，然后你的控全没了，全没了，都被搅和了，那真的是就是说要逆转了，嗯，好，那么现在应该是说白棋是越战越勇的感觉啊，对，白棋冲，好，然后白棋挤，这个是局部守金，嗯，站上，只能站啊，如果啊，我们就是一眼间的打吃的话，嗯，那么白棋当然是长，是吧？这长底下吃死，主要是这个地方，这个形状的正好啊，白棋当时不能随手去提一下，保留，正好呢没有，因为你不管你跳这个还是什么，它这个打吃完了一拐，正好跑不掉。这三个掉了。嗯，就是这一拐呢，正好呢跑不掉。嗯，啊，你虎呢，正好被一扑吃了以后再一提。所以说单挤的是这个手筋，所以黑棋也要很小心，对，真的非常小心，这是不是说就是轻而易举能把白棋吃掉的，嗯，这个反正是走成这个局面，反正是肯定是如白棋所愿的，对，那么黑棋只能粘上，嗯，白棋也粘上，白棋叫吃一下，粘上再搬，嗯，然后再连搬，连扳的话呢，黑棋就必须打吃。嗯。白棋粘上。好，黑棋吃。然后白棋这边飞一下。嗯。黑棋靠啊。嗯。那么这个地方呢，也我们可以简单的呢，就是说解释一下，就是黑棋当初为什么会选择这个吃的杀法。是吧，为什么不，你就会冲了跳呢，杨锦星他是肯定是看得见的，是吧，那么他选择吃的招法呢，他就是觉得呢，这里对，他这个地方他就是为了以后啊，好像可以断子，对，他留了这个断的后续手段，嗯，是吧，你这个中间呢就是说还没有一个完整的眼，是半只眼，嗯，有可能是半只眼，就是说你吃这个呢我再挤进去，嗯，
有可能是半支烟，所以这个就发挥作用了。对，但是呢，但是你前提呢，等于是做这两个交换的这边的变化呢，又不一样，或许呢还是当初的这样更好一些啊。好，那么现在的靠一下，挡住，挡住，粘上，粘上，粘上的时候呢，白棋冲啊，白棋当然只有这一条路了。这个时候需要注意啊，就是说呢，虽然交换了几下，但是白棋这个粘呢，不是绝对不能随便粘了。因为刚才我们说了，因为你粘的话，它现在不是杀在这了，它会杀到外边去了。哦，因为那边变成半只眼。对，变成半只眼，你走不到。这有一只，然后它就会断起来。对，那么所以反过来说呢，这个时候白棋啊，有一些地方呢就走的呢，不够细腻啊，不够细腻。当然这个也是现在肯定是早就进入这个读秒阶段了。那白棋由于这个粘是后手啊，就给了一个黑棋以后，给了一个黑棋以后回头的机会，他就可以断这个呢，有可能跟你松木了。所以暂时呢，这个时候可能还是白棋啊，先不走，直接呢冲出来。这样呢，你黑棋就没有回头的机会。你要送了两个，他可以吃一些木数。对，吃一些木数回来收官，对，有可能回来跟你收官了。这样呢，就有可能呢没有收官的，这里怎么变化再怎么变化，是吧？那他实际上呢，这两下呢，还是小有这个问题。那读秒的时候，就是一分钟要下要做决断的时候。但咱们这个是还有点稍微一个有点时间来研究啊，这个看一看。但他实际上来说，他肯定也是想利用这两次的机会，看看这边到底是个什么，能突围这边，能是个什么变化。现在呢，白棋冲，对，黑棋呢断一下，这个本身是当然是不损的啊。白棋必须吃，然后呢黑棋搬，肯定首先他们都在算一个，肯定先算是这个题，是吧？第一个题可以吗？提一个也不知道行不行，他肯定先是第一杆呢再算这个题啊。那么题的话呢，白棋长，那么这个黑棋接下来啊，如果说是双，是吧？不是，我觉得他这边被长出来，好像那边也没那么厚了。但是即使这样，这个棋有手段吗？有手段吗？也得打个问号。比如说这边冲啊，冲断啊之类的。冲断，他肯定是要冲断，是吧？但是说实话，我也没看出白棋有什么，一时半会儿也没看出白棋有什么棋来，是吧？这个地方现在还不一定是先手，不一定是先手，这个冲断暂时也没有。是白棋粘上。对，黑棋就如果黑棋老老实实补的，那黑棋就打了吃，然后补这个，就补这边。这个说实话也没看出来，这个白棋没什么手段，怎么活啊？那他不冲断的话，他如果跳这个，跳这个或许有点会让这个黑棋有点头疼。但是如果跳这个，我就补这边呢，好像也连不上啊，暂时也连不上，是吧？这也连不上。靠着这个挤的先手，这个挤是先手嘛？因为挤完以后，这里以后倒是可以做个眼。即算挤是先手的话，然后这个还得是先手。这个再走这个，这个倒是你在收气的话呢，这回真的跟你打这个劫。对，但这个劫也倒是也是比较比较复杂，这个确实是有点乱。但我觉得这题也不是
不行啊，提一个也不是，这个还需要这个慢慢的花时间去看看啊，这个变化还挺复杂。不过他现在呢，黑棋选择的是这条路，他搬，应该也是可以啊，搬了打吃，对，因为他瞄的这个地方呢，白棋的这个气呢还是比较紧，比较紧啊，比较紧，但是是不是有没有那个简明就不知道了。那么白棋当然只能退，黑棋就提啊。现在黑棋肯定觉得呢，能够走个简单的打劫杀呢，应该是就是说是他觉得就是说是可以了啊。但实际上呢，这个变化呢还是很复杂。贴哪个？贴这个。不，他还是玉洁先提一下吧，先提一下吧，这个总不亏的。那么白棋现在打。黑棋长啊，由于这个地方他不能被人家打，他如果因为现在打的这个劫是没法打的，这个劫白棋太重了，黑棋上面随便找，先粘上吧。他只能因为你这个被人家先手打先手扑的话，这个眼就是等于是被人家先手破掉了，那肯定就不行，所以他只能粘。但粘呢，这时候黑棋他就相对变化就自如了。这里要补吧，不然我觉得白棋要黄。不，他可能还是靠那个打劫嘛。就是这个黑棋，如果就是他当然可以，不在这也是可以的啊，甚至于不在这都很厚实。但是呢，他现在觉得哎，没那个必要了，因为你粘上了这个冲断里面再跟你打劫的话，这个就有点还是有点看不清。虽然黑的也不见得不行，但他现在呢，黑棋他有回头了，是吧？他现在等于就，所以说我们当初他可能你让黑几个不交换的话，让黑棋一手棋，他总是走不了这么好的，是吧？总走不了这么好。那么这样的话呢，黑棋就先，我至少来说先吃回来十，反正十目棋多吧。对。那么呢，再给你打这个劫，那么我就有了回头的这个余地，所以说白棋如果刚才不交换这两个直接来的话，确实是还是我觉得是说不定白棋还是很有这个机会啊。还很复杂，但这边那么现在白棋只能靠这边打劫，是吧？他先吃一个，然后尝一个啊。这个棋呢，反正能够把棋啊，就是说走成这个样子，我觉得已经是白棋是非常的这个成功了，已经算胜利了，对，已经搞得非常复杂了。这时候对，等于是他走这个然后他粘上黑棋得补这个，现在等于就是呢，那就打劫了，当然打劫。但是呢，幸好黑棋呢这个地方先吃回了，这里吃回了两个，对，这里呢吃了两个，有点收获。不行，我再占点便宜，然后再收官。可以呢，收官了啊！如果真的是白棋不交换这几下的话，真的我觉得这白棋机会会非常的多啊。但是现在这个劫呢，还是很复杂。好，黑棋先找劫。现在等于就是说提过来，对，黑棋打吃。这个倒也不损嘛，不，这个因为这个白棋这个总是先手嘛，这个等于是打吃下提，先看看劫材。白棋要找本身劫吧。白棋找本身劫看得见的是这里是有两个，是吧？这个暂时还不是劫。这个冲的提了，他急死了。对。由于这里断了以后，你这个冲断它这里多了半个眼，这个不是劫，等于呢暂时是看本，只能在这一带拉着劫，所以白棋靠。对，黑棋冲，白棋提，现在相对呢黑棋是稍微轻松一点，然后黑棋打吃，这肯定是劫。然后提过来，白棋在中间怎么找呢？走这个，靠这个，
靠这个，白黑棋是吃在这，吃这个，踢掉，踢掉。那么黑棋现在搬，这个是劫财，白棋要粘上的，白棋是粘上，再踢回来，踢回来。白棋现在冲，哎，现在冲，冲是，冲是劫吗？是劫吗？他这边，这边还有劫吧？这边，他如果啊，不行，这边也有劫。什么？他如果我们假设，如果看一下啊，这个地方还是很啊。如果走这个，那么他现在提，然后我就掐呢，你就掐啊。那么现在的话，白棋还呢，靠这个哦，他是搞还是可以靠，他这个有个冲断要注意，他这个退是先手，哦，这边等于他冲断以后，那边还有个断，对，等于这个冲断了以后呢，这个地方。有个断啊，如果你补这个呢，他现在可以跳这个，这样呢肯定就还是不行。那他这个冲呢，就还是劫财，所以黑棋还是要硬，等于冲这个时候呢，黑棋还是要粘上，然后白棋提，黑棋等于现在。这上面有劫，上面是劫。上面有劫，但是损劫。现在黑棋是，黑棋现在是选择了拖啊，选择了拖。这个啊，他觉得这样够了。这是收官的意思。就是我找个不太大的劫财，然后让你全部都连回去。不过他如果就是按照咱们说，他这里是虽然是有劫财，但这个有点太损了。这个损了。白棋现在等于冲一个是劫财。就是他觉得这样打损劫气打不过白棋，对，白棋就是说一下两下三下，黑棋这个就一下两下，但这一下不见得是劫财，白棋这个冲还是劫财，所以打不赢啊，所以他不能损，他现在就靠这个，靠这个，黑棋和白棋这时候就没硬提了，他就退掉。把这个走掉呢，进入官子阶段。那他为什么不？白棋能不能撑啊？这个倒是对啊，我就说，既然撑满就撑到底。这个是很，但是这个确实是，第一呢，首先是在一分钟之内，第一要把劫财算清楚，第二要把目数算清楚，对，这个不太现实，而且这个时候又没法打将。打将浪费劫财，这个劫财本身就是要命的。他就是如果撑住是怎么样？如果能撑住这一下当然是好。这里急了的话，黑棋是有一二三，点那个打劫，三个四个，急了有四个。急了有四个劫财，那白棋看见一个两个，一个两个，三个四个，那不是也是有可能差一个。找黑棋，跟黑白棋先找啊、白棋先找，白棋先找，而且就是你因为这些找完以后，黑棋这两手可能也是劫财，所以说这个可能还是白棋危险，可能还是白棋危险，他才可能不敢硬了，需要注意自身的生命安全再去撑住，对，因为黑棋这个急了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他急了的话，哦，这么大劫呢？不是，那不管了，那杀你大龙那边就什么都不管了。黑棋急的是四枚，白棋看得见的是一二三四，是吧？也就是四枚。这边没有什么劫了吗？比如说，这无所谓了，这尾巴吃了，我因为我一沾上这个就肯定没什么毛病，所以说确实也就是差一枚啊。看来还是双方算的都挺准的，这个质量还是挺高的。等于现在，那么白棋一看不能走了，退。那么呢，就进入一个官子啊。那么黑棋，白棋虽然跑了啊，
但是呢，黑棋毕竟在这里连走了两手啊，因为这个是、等于是属于最后的一个大框子。对，收获还是挺大的。这个角，然后这个断掉了，对对对，这边还吃了两个。不知道。整体还是白棋肯定是 X 肯定是便宜，但是呢，黑棋能够收的这个呢，可能他也觉得够了啊、但是这个我不知道是他觉得够了，或者是没办法，因为刚才交换一下嘛，正好多一枚劫财，不交换嘛，肯定就是说少一个劫财，是吧？因为这一个劫财，就是说黑棋也是没办法贴这个，然后白棋补。哦，这里要补棋。不补被一般，这个，一个是目数亏损太大啊，第二个他要记得他这里还有。有棋吗？棋虎一个，虎一个他就顶住是吧？但是味道也是差的，顶住铺了力，吃是吧？这个长生没棋的话也，他就搬这个吃这个，你提他粘上，你还得后手做活，这个也价值也是很大，他等于吃一个，吃一个以后呢，黑棋是。从哪个来？粘这个了。粘这个。收官嘛，就是。收官，哎，就是收官里的。可能或许还是细棋。现在棋呢，其实是还是非常这个细的啊。那么，然后这个。搬。白棋搬。搬这个。对。他不想让黑棋搬一下啊。如果黑棋搬，白棋怎么提的话呢？那和他搬粘相比呢？那就是这个，等于有双仙的味道啊。但是这个可能黑的不粘了。黑的先煎一下，这个是煎一下也是一来一去呢，相差不少，确实是。先说白棋很想煎，白棋不是能煎到这一下吗？如果能煎到这一下，对，如果能、这个、对，如果能煎到的话呢，当然是很好。但是你煎的话，他肯定要搬这个，是吧？这到底哪个大？这个尖其实也挺大的，这个就是说不知道，就是在以后。但是那个又被人家先手粘一下，那个呢还是要提一下，提一下的话呢，他先手搬一下总还是便宜的。这尖完后续还有什么手？这后续他就尖一个嘛，这目数很大，是吧？你反正立或者搬他就吃一下。因为这个黑棋尖呢也是个先手。这样到底哪个大？这样尖的话，我看看，如果不算这个搬粘的话，差了一二三四五目棋，啊，四到这里会多出一目两目，等于有将近逆收四到五目棋的价值。那个有多大呢？如果被就给他先手搬一下，就剩一二三四目，这里差一目，这里差两目，差三目，但是上面差了一点点。双仙两目以上，双仙三目可能是啊，这个冲和打交换是亏的，可能将近三目吧，双仙。这个逆算，如果是逆收五目，差两目棋等于走了个逆收两目，现在逆收两目大吗？全盘来说，这还有一个团，一个稍微大的。这个确实是不太清楚，一下子这个很复杂啊。这个、一分钟真的不太容易算清。这个他选择搬粘啊。他选择了搬粘。反正就是棋已经下了这么紧啊，应该来说这唐伟星确实是很难缠啊，这个就是这棋把它下成这么复杂。然后现在。啊，黑棋尖。黑棋尖，那这个要抢一下。这个，虽然不一定是绝对先手，你虽然也可以团这个，是吧？这个可以团这个，是吧？但是呢，问题是这个被如果团了打吃呢？团了打吃这个什么变化？这边可以暂时扛住，这搬不断吧？没有办法，搬是搬不断，但他搬了呢可以冲，
搬了冲。嗯，他搬了以后，这个先手要冲，所以也挺大的，等于要冲掉一二三，三目。这个呢？这个是五又三分之二，五又三分之二。哪个大？肯定应该是五又三分之二，是不是五又三分之二应该大一点？对。那么，这个反正这个官子还是等于就是差了两目棋多一点，但是等于呢白差一个这个官子，这个官子是谁更大？这个就他应该是跟着硬了那边。他实在是硬了一个，他觉得还这个还是大。嗯。然后呢？那他这里交换了一下。反正这交换一下，这个倒无所谓。他先打将。嗯。然后他就还是硬了。那他就退回来。那么黑棋这个粘上。对，黑棋那是不是还是应该走一个？不知道。然后他，我看看他在实战是。实战是应完了以后走哪个大官子的和搬一个啊？他觉得这个搬也还有一个大官子，对，等于搬一个是，如果和利相比的话，他搬掉是吧？一二三，一二三四五，四又三分之二目，等于这个是这个也还有一个四又三分之二目。这个呢？这个应该打了就粘上吧，就算没那个打。这个应该是逆收一二一目两目两目多一点点。嗯。逆手两目多，肯定是后手大。那么然后黑棋现在立一下，对，那这时候白棋拼了，白，嗯，白棋拼了。这个那么这时候应该来说是看的比较，可能他们应该是点清了。这个实际上呢，这个时候可能白棋正常是贴多是六目半，六目半。韩国规则，这韩国就是韩国办的比赛都是六目半啊，比我们中国规则少贴一目。对，等于差一目棋啊，差一目。看哪个国家比赛，主办的比赛就按哪个国家的这个规则。嗯。那么这个正常呢是要提这个是吧？提这个，然后呢？黑棋大概团到这个团这个对最后一个啊，然后白棋再怎么冲啊，再怎么走。嗯，那么这样正常的话呢，应该最多白棋最多呢只能收到盘七，可能盘八的概率呢更大一些。嗯，啊，盘八的概率更大，盘七也等于也是输了，因为韩国规则对，就是说这白棋呢肯定就是说拼搏了一整盘，可能还是稍稍差点。如果说是按照这个中国的规则的话，我想可能还真的有可能就翻盘。白棋可能不就有可能他会走这个，有可能会提，等你团了，然后再收。可能就是说，虽然盘八的可能概率大，但是呢，就是说还不确定，就有可能是盘七盘八。但是如果说是按照韩国规则来说呢，这个等于就是说是没有机会，差距不大啊，也有可能收成盘七，但是可惜的话是盘七输了呢，这个就是更加的可惜啊，更加的可惜。所以说这个棋这时候呢他们应该来说是判断清楚了啊，判断清楚了。但是只是在前面一点点我不敢确定这个杨鼎新是不是就是说判断清楚他走到这个就赢了啊。那么如果这里还有个四又三分之二的话，那么当初这个真的是要退吗？哦，把那个吃了，黑棋走完，把黑棋再把这个抢了。那这样这个棋可以说，我看电脑给的这个图也是要退，然后黑棋占这个。说明可能还是退大，因为退完以后呢，等于这两个只相差一目棋，嗯，是吧？这两个官只相差一，等于说我们俗称的这个见和，那么呢，可能就还是逆收这个呢更加的大一些啊，更加大一些。嗯，那么现在利呢，张小仙先冲一下，这个他也是有点觉得可能输了啊，或者说是有点打僵，还得数一下。这个就是说正常的反正应该是提一个吧啊，提一个。那么你这个不走的话，这时候黑棋就直接下手了，倒是。嗯，因为这个是没，基本上是没得拼，
本身是个景气节，第二个黑棋是一目不损，无忧解，等于就是我们俗称的，是吧？因为黑棋走这个黑棋免费的，白棋拽着一块棋，对，打输的啊，打输的，他会不会在造劫财？我无所谓，这也不够呀。不，反正黑的是白来的嘛，是吧？我就算你提一个，我就算印一个，我也不亏啊。这个交换本身你提，我就是亏了铺了一下，等于就当做铺了一下，是吧？那么这个肯定是事实，是吧？就是点清楚了之后，一个玉碎的下法。不是张，这个棋子在这里啊，它能粘在这里。我们说，它现在是。黑棋挖一个找劫财，对，挖一个的时候白棋，所以就还是接着下嘛。我就是说他刚才冲可能、不过他就是说找跟这个有关系，找变乱嘛，那肯定直接跟着硬是明摆着的，他就反正先冲。那么黑棋也就专心专意的提过来啊，刚才因为打的时候白棋提，黑棋找这个白棋冲啊、现在黑棋提过来，黑棋提过来，反正这个吃这个也肯定是不够的。那里一块棋，白棋冲了一下，黑棋一手棋可以消掉它，是吧？黑棋一张就是个经济，就是个经济独立，对，就是了。所以是个景气节嘛。如果两手棋的话，那就变化就复杂了。那吃这吃这个肯定不够啊。那白棋只能冲。那我是不是可以吃这个？不，你吃这个他不会给你，你吃这个他给你。就白棋现在冲当劫财嘛，打这个冲吃这个尾巴应该也不够，这个也白棋等于看得见了，就一枚吃这个尾巴都不行，必须得把这个连根，就一枚劫财嘛，等于他先找个本身劫提，是吧？对，黑棋他现在怎么找劫，他就粘上。黑棋呢倒是也找不到劫，他就粘上，是吧？那么粘上呢，你等于这里还是欠了一个，对，等于说你这中间还是得吃，你不能消劫。这边是劫吧？你现在不能消，不能消劫吧？我看它是什么一个次序，很奇怪。这个冲可以当劫财。黑棋粘上，黑棋现在粘上。白棋是提掉啊。白棋不能提这个，得补这个。他怎么没补这个呢？他先去冲了一下，这有可能浪费一枚劫财。冲一下，它跟这块棋的死活会有一些关系，是吧？黑棋粘上，白棋补这个。黑棋粘上，白棋补这个。那它为什么要损一枚劫财呢？它这个、这里黑棋为什么要粘上？黑棋这个得粘，就是黑棋粘上嘛。白棋等于现在有还是吃回来了。如果断，断或者冲，如果冲的话，这个底下是什么？底下是活的，活的。它这个等于小尖，你不走，走这个它也是活的。它挤了一提。这边有尖。那只是说它冲一下呢，留几枚劫财，但这个冲本身不就是浪费了一个劫财吗？他现在等于冲完了还得吃啊，用尾巴弃了，吃那个也赢了。什么？我说这个尾巴弃了，吃那个。不，我冲这个直接断这个，你肯定不行。这个我要，这个我要。等于你提这个嘛？那白棋不浪白白浪费了一个劫财嘛？不过黑棋倒无忧劫倒是也不在乎这个，现在他冲不要了因为这里还黑棋还有劫财，冲不着这一下了，他就粘上，那就算了，对啊。这只能吃个尾巴，只能吃这个尾巴肯定是不太够。那么如果先冲掉的话呢，但是可能太损了，再吃这个黑棋提过来呢，白棋这样找劫呢倒是劫财，是吧？找这个黑棋没有损失，这个问题是对黑棋无所谓，确实是黑棋没有损失。白你这个有一下两下，但是这个劫财可能会有点损，或者他就挡住，等你搬一个是损。黑棋这个是白来的一个劫财，甚至于反正我随便占点便宜，或者你铺一个都有可能是劫财，是吧？因为你这个搬本身也是损，又被我提一下，
嗯，因为本来也不够，主要是本来也不够了，而且这个结是黑棋完全的无忧解。嗯，那么呢，就是说还是不行，等于最后冲这个的时候呢，黑棋就粘上啊，粘上这个白棋，一看不够了啊，不够了就只有这个认输了。对，那么整盘棋呢，还是应该来说呢是，双方呢都发挥了各自的这个长处吧，可以说。白棋呢肯定我觉得还是失利的主要根本原因呢还是从这个这个地方处理开始啊，特别是我觉得就是这个飞被人家断了以后呢，就有点这个进入了这个苦战的这个状态啊。他一开始早先把黑棋分断，对，可能不会自己跑孤棋，可能就是不会陷入被动。但是就是比较明显的这个，就是说，如果是虎一个的话呢，就是觉得白棋也没什么坏的吧，没什么坏的，这样的话呢，被断了以后呢，就一直陷入这个苦战啊。虽然苦战是谭伟新的特长，我们也是开句玩笑啊，这个就是也是他的特长，但是呢，确实是，肯定是不是太好啊，不是太好。当然了，后面呢，这个白棋下的也一直是非常的，非常的紧凑，而且就是说，局势啊，就是说，一直就是说，也有点看不清。虽然我们都总是说黑棋好，黑棋好，但是什么时候就是一直呢，就是说看不到简明的赢下来的图啊。这个白棋确实是非常的难缠，一直下到后面的话，我觉得就是说，说实话，确实是，白棋很有机会。如果他就是先不飞，先直接冲这边的话，就是不知道当时是什么样的这个变化啊，也有点就是说，因为就算最后被黑棋断过来，然后这边被吃掉，他要收控的话，也就是差个一目半目。对对对，差一目半目，这个就是说，也是应该来说，表现已经很顽强，应该也是很有机会吧？我觉得就是说，反正虽然这个通盘是被动，但是呢，整盘棋来说，还是一直咬的双方一直咬得非常紧啊，都是不能有丝毫的松懈。对，但呢，最后还是杨鼎新这个发挥得更加的出色啊，这个是执黑呢中盘战胜了这个谭伟新。不过比分也就变成了1-1，重回同一起跑线。对于我们爱好者来说呢，当然是好事了，是吧？又可以多看一盘精彩的对局。那么到底最后一盘这个是哪位棋手啊能够最终获胜？那么还有明天继续关注这个决赛三番棋的决胜局。决胜局，对，欢迎大家继续坚守在我们天元围棋频道的前面。好，那今天这盘棋就给大家介绍到这儿，感谢您的收看，再见。大家再见。